国张家族，风调夜泊，张家族。我读乌啼双满天，我读乌啼双满天，江风渔火对愁眠，江风渔火对愁眠。姑苏闲话谈山寺，姑苏闲话谈山寺。夜半众生到客闲，夜半众生到客你这闲。个把它一刀了，一刀刀一刀一刀落好落暗，哦，这首唔捌字过，这首吼，但是我有资料，我等于改放咧咱的亲子迄个，哦，语音档哦，语音档，日文版。我是熊班谷，夜半钟声到这传怎么念？夜半众生到客闲和闲，闲闲。到因为日本话就是线嘛，我就讲闲拍是船舶对吧？闲拍是渔船有线，闲天对吧？眠对吧？啊，唔知拗哦，过来就是人东调，日本人伊是读东调音嘛，东调音是弦啊，日本话啊，日本话迄个音符的部分嘛，对吧？哎呀，